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歪歪迷糊的妈妈。首先感谢大家对歪歪迷糊的关注。昨天歪歪迷糊的视频火了以后，我都不敢相信是真的。但由于太多人问我一些关于龙猫的问题，问到的人太多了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一一回复，所以我只能发视频统一回复一下大家。那么接下来我将通过2个部分来分享一下。一，我在养的这2只是龙猫，龙猫它又叫毛丝鼠，它其实属于啮齿目，它像老鼠，但它其实跟老鼠完全不同。那理论上来说呢，它可能跟豪猪更亲近一些，并且因为跟龙猫那部电影里的龙猫长得有点像，所以它叫龙猫。那第2个呢，关于龙猫为什么用浴沙洗澡？那其实因为龙猫原始生长环境是干旱少雨的，加上龙猫它其实没有汗腺，一个毛孔里大概有60到80根毛，所以用水洗的话不容易完全干透，容易引起感冒、抵抗力下降和皮肤病等一些问题。而且水呢也很难稀释毛发根部的油脂。那对于龙猫的知识，我也在不断的学习当中，所以如果有哪说的不对的，懂的宝宝也可以在评论里给我指出，或者大家有什么想了解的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给我。接下来我也会一直分享歪歪迷糊的可爱日常，感谢大家。